葱姜花椒和八角，开水浸泡要提早。葱姜花椒和八角，开水浸泡别忘了。放凉之后往出捞，料水分次馅里浇。放凉以后往出捞，料水3次馅里浇。搅拌肉馅全吸收，生抽老抽都得抽。搅拌肉馅全吸收，生抽老抽一起抽。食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打颗鸡蛋是根本。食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打颗鸡蛋为才稳。香油、蚝油13香，同一方向搅上浆。香油、蚝油13香，同一方向搅上浆。漂亮葱花最后放，热油鸡香味道棒。漂亮葱花最后放，热油鸡香下尿炕。这馅鲜美又多汁，无论包啥都好吃。么么哒。这馅鲜美又多汁，蒸的包啥都好吃。么么哒。biu biu biu。